它这汁水就含在肉里边，肉吃着一丁点不柴。想两位男生吃美式烟熏烤肉自助到底能不能吃回本？咱们的眼肉还有剔骨来了，完全不输外边单点的那种。吃完这个，一会儿我必须得去健身房增个肌去。今儿个在大兴亦庄这边吃一顿不到200块钱的美式烟熏烤肉自助，这是第2次拍他们家了啊！上次过来是吃的汉堡自助，自助里边包含的就是美烤牛排、汉堡小吃跟饮品，精酿啤酒也是可以无限畅饮的。用餐时间呢是100分钟，押金100块钱。它这里边是牛肋排、猪肋排、猪肩肉还有牛胸肉都是可以无限畅吃的。它这牛肋排里边那个烟熏圈还挺漂亮的，那个肉就是倍儿厚实的，我就直接抱着直接啃了。这口太过瘾了，真的是非常的软烂脱骨。里边呢能吃到淡淡的烟熏味，但是它那个烟熏味并没有抢牛肉本身的香味。里边的汁水真的好足啊，过瘾。来一口皮的，再试一下这个牛胸肉啊，这个稍微来点调料吧。今天我们的主旋律还是炫肉，稍微点一个小吃调剂一下，加2根酸黄瓜进去，这么一卷。但牛胸肉吃的也是一点不干、一点不柴的那种。牛肉爆浆香肠，掰的时候直往外滋汁儿。它那里边牛肉丁的颗粒感真的很足。爆的是什么汁儿？我感觉是那个芝士，就反正吃这种肉吧，因为它是低温慢烤的工艺嘛，就是能更好的把肉里边的汁水锁住。再试一下这个猪肩肉啊。它那个猪肩肉极其的软烂。再来试一下这个猪肋排啊，它那个猪肋排就是有一个稍微偏甜口一点的酱料腌制了一下，吃着真的好过瘾呢。吃完这个，一会儿我必须得去健身房增个肌去。你看它这个里边的汁水，最后一块牛胸肉，这是第2波，又点了2块牛肋排。它那个牛肋排里边的汁水真的非常的充盈，就是它那个牛肋排真的就是短短的，它外边烤出了一层小焦壳了。哇，哎呀！吃这个呀，就是一定不能心急。你看它这个挺大的，有的人就是吃一块就差不多了，你吃的越急，越容易顶住。这个牛肋排我真的强烈推荐，真的特别好吃，完全不输外边单点的那种。北京现在自助有很多，但是这个美式烟熏烤肉这个品类好像也没有几家做的，这点我就全都来了。我感觉它个猪肩肉的口感加到汉堡里头吃肯定也特别好吃。咱们的眼肉还有剔骨来了，牛排招我吧，这个是那个剔骨牛排。今天就是来过肉瘾来了。再来尝这个眼肉啊，挤一点黑椒酱。就是这个价位里边的牛排，你就不要想着它是合成或者调理的了，吃着是比较嫩的，但是它不是那种假嫩的口感，你是能吃到牛肉里边那个肌理的。最后再用这个瀑布芝士汉堡来收个官，它里边盛的芝士牛肉，底下还垫了点生态。它那个汉堡坯子非常的柔软，然后上边淋了一层芝士以后，口感跟味道就更加的丰富了。它的牛肉饼也是这种非常厚厚的一层。咱们应该差不多吃回本了吧？哎呀，撤吧咱们。